千万不要谈自补液色变啊！自补液这个东西呢，它是有劣势的，但是同时它也是有优势的。今天呢，我们就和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啊。首先呢，我们说一下自补液有什么用处啊？当你的轮胎被扎了钉子之后，会出现一些细微的漏洞，那么这时候呢，使用自补液就可以把这个漏洞给修复掉了。而且由于自补液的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每个人都可以操作啊。打完自补液之后再充个气，问题就这么轻松解决了，全程修复过程不会超过5分钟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自补液极大的拉低了我们日常维修的一个门槛。好，下面我们就说一下自补液的优势和劣势啊。先说劣势吧。劣势是什么？就是自补液会腐蚀轮圈，不管是好的自补液、贵的自补液还是差的自补液，都会腐蚀轮圈。我就没有听过自补液不腐蚀轮圈的案例。那不同自补液它有什么区别呢？因为有价格贵的，有价格便宜的，我们自己也卖自补液。不同价格的自补液呢，它的腐蚀程度是不一样的。有的自补液呢，它比较劣质，可能半年就开始腐蚀了。那有的自补液它质量比较好，坚持到1年、1年半的时候才开始腐蚀。所以呢，如果大家一定要使用自补液的话，建议去买一个好一点的自补液，价格好一点的自补液会延缓你轮圈腐蚀的一个程度。这个呢就是自补液最大的劣势啊。但是这个劣势呢也是有解决方案的，就是你定期的去车行进行一个清理。下面呢我们再说一下自补液的优势啊。自补液的优势就是上手门槛极低。不管你是宝妈、学生还是专业的维修师傅，你都可以轻松的用自补液解决一切的漏气故障。当然，如果划口过大的话，那是解决不了的。划口很小的话是可以轻易解决的。这就引来了一个好处啊，很多朋友呢，他可能是在家骑行的时候发现漏气了，第二天的时候呢，才发现轮胎没有气了。这时候我们千万是不能继续骑行的。真空胎没有气，如果还继续骑行的话，会导致轮胎的一个报废。那么更换一个真空胎成本是很高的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使用自补液对轮圈进行一个自我的修复啊，非常的简单。那这是一个很大的用处啊，包括我们在户外的时候也是这样的，随身带一个小型的折叠的一个打气筒，对轮圈进行修复之后，再用打气筒给轮圈充气，那么问题就这么简单的解决了。你也不需要打电话去喊什么上门救援啊，我相信经历过野外电动车故障的朋友肯定是深有体验啊，有这么一个自补液帮助确实很大。然后还有一种非常专业的使用场景啊，就是我们轮圈可能会出现一些小的漏洞，然后车行师傅呢用那种混合乳液去喷涂的时候，根本是查不出来的。那么碰到这种慢跑气的情况，我们有3种解决方案。第一种呢，就是任由它跑气啊，然后定时的去给它充气。第二种解决方案呢，就是给它换胎，那换胎成本是比较高的，一般是100块钱左右。第3种解决方案呢，就是打自补液。那对于这种小洞啊，自补液非常擅长啊，只要打了这种自补液，100%能把这个慢跑气的问题给解决掉了。如果碰到这种情况，你会选择这3种方案中的哪一种呢？如果是我啊，我应该会选择自补液。这时候有朋友可能就说了，你刚才不是说自补液会腐蚀吗？那我打了自补液之后，这个轮圈不就被腐蚀？我换个轮圈多贵啊，怎么办呢？自补液呢，你只要定期做个清理即可。那些好的自补液，你1年做一次清理。如果是在车行那边打的自补液，你不确定它的好坏，你可以去半年做一个清理。清理的工时费很便宜啊，20块钱左右，像后轮可能贵一点，30块钱到40块钱。那么你花这个钱，然后去把自补液腐蚀轮圈这个缺点给克服掉，我觉得是比较值的。所以呢，大家千万不要谈自补液色变啊。自补液这个东西呢，你利用好它绝对是个好东西，但是恶意使用它自然就变成一个坏东西了。希望本期视频能够对大家起到一定的帮助啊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